大哥，你的想法很危险啊！当一个人有了危险的想法之后，这人都变得危险了。在大街上偷人钱，坐牢，在家里偷老婆钱，就死了，怎么办？不过呀，女人的可怕不仅仅是体现在储蓄钱包上，当她们驾驶起交通工具的时候，也能够体现出来。不信啊，你看。在我看到前面这位女司机的时候，之前那些号称车神的人基本上都被比下去了。毕竟用耍杂技的难度来骑车已经非常厉害了。大姐，开挂这种事情很多都有生命危险，搞不好就是真的挂了。如果出门不坐车的话，我媳妇儿就会挂在我身上。我想应该是她的懒病又发作了吧。前面不远处就到医院了，带她去看看吧。可能是女性专有的技能吧，我闺蜜在唱歌的时候也不停歇，难道是挂在我后背唱歌会更好听一点吗？你说啥？我听不清楚，可能耳朵被你叫聋了吧。女人最大的财富是自己，也提倡大家适当保养。可是姑娘，这不是在家，这可是在外面，你敷着面膜就出来了，不太合适吧？反正你们也看不到我的真实面目，怕什么呢？女人负责貌美如花，男人就负责赚钱养家。这是老婆给我买的新衣服，说我穿起来特别帅。少来，不就是提醒我该去超市买菜了吗？这件衣服的设计师肯定是个男的，居家的那种。男人的累是你们无法想象的，出门遛狗连狗都不配合了，已经躺在这里半个小时了，是在逼我抱你回家吗？你自己看着办吧，反正宝宝我是不会自己走回家的。